主播，新闻是泰山呢，在今天中午11点多的时候，发生一起货车漏油造成骑士摔伤的案件。现在从画面中可以看到呢，就是这辆货车，它是因为呢踩刹车，结果后斗装的这个整桶的润滑油打翻了，而且呢这些润滑油就慢慢从这个车后斗呢渗漏到这个柏油路面上。那路面开始可以看到它变得又黑又亮，而且一些汽机车经过的时候呢，也让这些润滑油的面积不断的扩大，最后是造成了骑士的摔车。那可以看到有些人呢是没有注意到，骑经过的时候速度还不慢哦，直接摔车甩尾。但是有些骑士甚至都已经注意到了，甚至放慢了速度，很小心的骑车，结果最后还是摔车。那么经过统计呢，一共造成4名骑士受伤，但目前根据了解是还没有任何的骑士要提告。那由于车后斗的物品没有固定好，导致意外发生，已经违反了道交条例，可以开罚3000到18000元。以上就是为您掌握的情形吧。时间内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